今天刚好我们来拍极客 Mix， 然后遇到三个大学生啊，然后他们之前可能对这个车没有太多的了解，所以说我说今天咱们带着他们来看一看这个车，看看是不是能够颠覆一下他们就是对一些车的认知。脚可以伸直的，没有问题，因为后排两个座椅你看它是有腿托的，它把你能把你对托起来。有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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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对，这是极客的忠实粉丝啊，对，你看对吧，然后几个人你们自己幻想一下你们的使用场景，这些都是没有问题的。是酒驾转弯闭式电吗？闭式电，这个车是没有闭柱的，你发现了吗？对，但是它其实是有闭柱的，隐藏在这个位置，两个位置，它有两个闭柱，就是这个车门，只要你关上的时候，就是两个闭柱，它隐藏在里边了。它这个2000转盘，它就是考虑到了安全嘛。五座成一个 MPV 的感觉。对，它其实就是大五座 MPV， 对。包括后排两个座椅，其实前后也是能够调节的嘛，对吧？其实这个最大的卖点就是这样。对，朋友们自己出去玩，然后家里边自己出去玩都是可以。它这个车能外接电源吗？就是露营的时候。可以，它自己有外放电。你看后备箱，看到吗？你家里边有个三口的插座，直接插上去就行，这个，对吧？这是非常方便的。好的，基本上我们刚刚的体验也告一段落了啊。车你看现在还是有很多人围观的，包括我旁边这哥们就是视频里边那位极客的忠实粉丝，然后打个招呼。大家好，我是极客忠实粉丝，我平时都是非常关注极客各种车型，而且平时也去店里试驾我感觉极客各种类型的车呢操控非常好，而且很舒适，而且我觉得它的设计很放心，特别是那种大灯的流线，对，而且就是那个车开起来呢动力十足，但是坐在里面呢又觉得很稳，是吧？对，包括极客整个设计其实它就是完全的不去复制化，对，你能看到它每一个车都有每一个车独立的一个设计，是这其实很难得，对。 Just take those old records off the shelf I still listen to them by myself不得不说，开起来以后，极客 Mix 带给我的感觉也是非常好上手的一款车。毕竟它的尺寸在这摆着呢，4688毫米的车长保障了它足够的通过性。同时呢，整个的单电机来说的话，其实作为一个高功率的版本，确实是爆发还可以啊。只需要你深踩一脚电门踏板，比如说现在，即便是我时速在110公里的时候，它依旧能带给你非常强的这种推背感，让你有这种超车需求的时候，不会像是以前传统的燃油车那种低排量的车型的话，可能超车有点费劲。所以这一点的话，作为一个纯电车型，这是它的优势啊，那就是不论何时何地，它的加速都能够带给你这种推背感。接下来我们再来说它的悬架，它并没有采用前双叉臂后多连杆的悬挂结构，但是呢，它的麦弗逊加多连杆的悬挂结构，我觉得整个的调教目前开起来的确是非常不错的啊，不论是它的滤震啊，包括你遇到一些抛跳路面，它整个的反馈，我觉得都是能够满足我对于它的一个需求的，包括它整个的这个大的这种沟坎在过的时候，也没有说是有多余的余震。这一点的话，其实跟它本身的自重也是有关系的，毕竟2.7吨左右的体重其实能够进一步压低它的簧架质量，所以说整个来讲，在过一些减速带的时候，它的表现是能够打动我的。包括目前我们是在高速上面行驶，所以说我也用了它的高速 NZP， 整体来讲的话，不论是进出匝道，包括超车、主动变道以及大曲率弯的表现，它也是能够符合目前行业的一个主流水准的。因为你要看到的是它的整个的硬件层面的东西啊，它是用激光雷达，包括全车一共有31个感知元件的双 Orin X 的芯片，所以说508TOPS 的算力也是做到了足够的冗余。包括这辆车还有一个优势，就是我们在开头讲过了它的尺寸，所以说不到4.7米的车长，整个的转向的这个半径是能够达到4.9米这样一个水准的。你要知道的是，
其实它这个4.95米的转弯半径的水准，甚至要比特斯拉 Model 3、Model Y 等等一些车型都是要短的。所以它在遇到这种特别窄的路面要掉头的时候，比如说是一个双车道，那它轻松直接就掉过来了。现在我们的车速是100公里每小时的时速，能够感受到的就是整个座舱静谧性做的还是非常不错的，包括前排它也是用了双层夹胶玻璃。目前来看的话，在20万级的一些车型里边，其实也都会配备前排双层夹胶玻璃这样一个水准。所以最终我还是要看它的一个价格，包括整个综合来看的话，目前这款车不论是它的主打的大空间，包括它短小精悍的尺寸，这些都是它的优势。未来如果你要是买它的话，其实我更推荐的是大家上一个小电池的版本啊，就是2代的金砖，因为这样一来你可能进一步就能降低你整车的一个入门的一个价格。如果呢你要是对这种续航有焦虑的话，那就不用想了，直接上102度的麒麟电池那就好了。包括整个的充电速率的话，其实二者的差别也不大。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，极客 MIX 就是一款好看好开、空间百变的车型。至于空间能不能玩出花来，就看大家自己的想法了。包括这辆车，我再回答大家一个问题，就是有同学问我这个视野是不是会受限，我能告诉你的是的确会受限啊，毕竟看它这个双 A 柱的设计还是很宽的，的确影响到了一部分视觉，所以他们做了一个掏空三角窗的补盲处理，我觉得这个方案还是不错的。包括后续我也给他们建议了能不能做一个视觉补盲，就是在屏幕上边打左转灯右转灯的时候，他们直接把 A 柱做成透明处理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到这儿结束了，如果大家有什么关于这辆车的任何问题，直接在评论区留言就好。我是嘉欣，生日嘉欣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